接下来要开始上色，我先从肤色开始上起，然后先画一些阴影的部分。那画好之后呢，再用整体的肤色来整个大面积的涂，因为浅色可以把深色的部分晕染开，但深色没有办法去晕浅的，所以麦克笔一定是先从浅色的画起。然后这边我加了一些紫色的，当做阴影的部分。麦克笔的话，都是从浅色，然后慢慢的叠上去，增加那个画面的丰富度。那头发也一样，就是先把光源的部分比较亮的部分，我先把它画出来，然后再慢慢的一层一层叠上去。那因为这次人物的发色是黑色的，所以我先从一些比较灰色的颜色开始慢慢的叠。那虽然头发是黑色的，不过在比较亮面的部分可以用一些暖色的灰去画，然后阴影的部分可以用比较冷色，比如说蓝色调或是绿色调、紫色调，然后去画那个阴影的部分。一层一层叠上去的时候，就会发现那个层次感就会慢慢出来。那我选的这一款麦克笔是柔和色调，所以它的颜色都不会很重，就可以很安心的去画，你也不会怕失手画太深什么的。因为我本身也比较喜欢就是柔和一点的颜色，彩度低一点的色调我比较喜欢，太鲜艳我会有点难驾驭。眼睛的部分一样是由浅色的慢慢的叠上去。那头发的那一圈是比较毛的那种材质，所以在上色的时候可以用一点一点的这样点，让它呈现毛毛的那种质感。那比较暗的地方，我一样是使用比较冷色调的灰去增加它的暗。可以把握一个原则，如果衣服本身是暖色系的，那它的阴影就可以用冷色调。那如果它的衣服是冷色调的，那相反的阴影处就会用暖色调去表现。在加深阴影的时候，有时候可以大胆的去画下去，可以让画面看起来更有立体感跟层次。叶子的部分一样也是先从浅色的开始画起，然后再慢慢的加深颜色，会比较好叠。那画的时候也不用太规矩，就是你这里想要来一点深色，那就来一点，然后把它混在一起，很随性的加那些阴影色，也可以去观察叶子本身的凹凸不平的感觉，因为叶子本来就不可能是平整的，所以你不管怎么画都是对的。只要画面看起来你觉得是协调的，那就没有问题。那增加一些不同感觉的绿色，可以让叶子看起来比较生动。最后我又再加深一些阴影的部分，想要再增加一点对比度，让画面看起来更立体一点。最后再用牛奶笔上一些
眼睛的高光、头发的高光，还有人物的旁边的一些线条，会让画面人物看起来更凸显、更明显，然后也会更细致。很好用的牛奶笔。那点完这些高光，就差不多完成了。那画完之后，我觉得叶子的部分，它的黑线好像有点太过于抢眼，好像有点干扰了人物的部分，所以我又用银色的笔去描绘植物的框框线稿，让它的存在感不要这么的高。同时，银色的笔看起来也会有一些质感的部分。可以使用银色或者是金色，效果应该都会不错。那差不多就是这样子咯。看画面会有一些亮亮的感觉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